剧场导演蔡伯章有一副好嗓子，爱唱歌的他常常在演出的舞台剧里唱歌。认识他的朋友都会半开玩笑的鼓励他说：“哎，出来开演唱会吧。”最近他真的开唱了，他说想要让大家认识另外一面的蔡伯章。这是剧场导演蔡伯章在 Live House 开启小型音乐会，第一次在舞台上把旅行的经验跟音乐结合。他要用纯粹的唱歌方式创造另一个系列的蔡伯章，放下表演，他诚实的跟观众见面。在剧团工作的我可能是一个面向，可是我希望可以开始有创造另外一个系列的不同面向的自己。那因为我本身太喜欢旅行了，然后我觉得我所有的创作的发想跟来就是跟所有的灵感都是来自于旅行。乡愁跟流浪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好像跟创作是密不可分的，因为我觉得唱歌是要很诚实的事情，所以今天应该就是很像跟朋友聊天咯。从剧场转进 Live House 表演，票房亮眼，创下卖完的记录。虽然已经有这么多登台演戏的经验，但因为是第一次的尝试，一个人全场演唱的音乐会形式，蔡伯章的心情还是很紧张。我承认我把它想有点简单，我就觉得说，哦，只要有 Annie 可以弹钢琴，有一个麦克风给我，我们就可以唱了。才发现其实办演唱会不简单，有很多很多细节还是要去照顾，这个是之前没有想到的。If you smile through your fear and sorrow, smile and maybe tomorrow. 这次音乐会曲目的安排，除了舞台剧《Return》里的歌曲，蔡伯章和罗恩妮合作的创作之外，他也精挑细选许多想要唱给观众听的歌。因为蔡伯章选的曲风很多元，让全场担任钢琴演奏的音乐家罗恩妮说，太多是耳熟能详的歌曲，又是 live 演出，还是会担心弹错。因为我的弹法可能也是还是配乐的想法，我还是会希望把那个你跟这个歌的连接，可能在弹法上面可能也是可以做某一种的关联这样。那这一次基本上都是钢琴为主，我就觉得是对钢琴的挑战是蛮大的。在剧场打滚多年，创造了许多脍炙人口的戏剧作品。爱唱歌的他，用这次的音乐会一圆自己小时候的梦想。蔡伯章希望这一次的尝试能发展出另一个系列，表现出更内在的自己。